这两种指法都可以。第二种指法就是出现音的时候比较稳定一点。啊，按照这种这个手法下去演奏。还有一个就是最后的部分。要强调一下。这种地方要强调一下。再一个，这两小节后面的都要强调一下。最后就是马叫的这样一个手指，马叫手指呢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右手全部盖，这前面是手指全部打开。这高音咪一下子要出来，不要加上那个滑音，不要这样子。这是个后坠音。